农业判煞，咱换来看蚵仔甲蛤蟆的状况。顶个月，凯比风台扫地完，这蚵仔甲蛤蟆的灾情嘛真严重，减产大约2成。这后个月中秋节就要到啊，真侪民众厝里烘肉一定会传进2项好料的。不过这预计计销sẽ起1成左右。 海产店的员工摕着太啊过滤粉叶啊，将大小分出来。不过已经过滤过，有的细粒的粉叶啊，拢已经死亡。搁加甲气温边啊，凊彩一好，嘛是有的拢是空的，会造成这款的状况。主要就是近期的凯米风台影响，雨落伤济造成。因为我们这边都是海水养殖，所以它雨水下的太多，淡化太严重，所以都会造成一些暴毙的事。这边应该死亡率应该都超过5-6成以上。台南粉叶仔的产地价原本1台斤60块，因为受损的状况，估计会飙到1台斤90块。而除了粉叶仔之外，台湾中南部的蚵仔嘛损失惨重，减产大约2成。目前蚵仔大壳1台斤60块，无大壳1台斤180块。到中秋嘛有可能会起价起1成左右。 一些鹅棚都被就是海浪吹走嘛，那个蚵仔的产量本来就比往年少，然后又加上台风的原因，我觉得可能稍微会调涨啊。中秋节之前的前几天，那个蛤蟆跟蚵仔的价格，如果太贵的话，可能就少买一点。那目前公所已完成受理遗损的一个申报，那目前在进行现勘中。 后个月就是中秋节，不少民众是大家会聚集来蛤蟆、蚵仔甲粉叶仔需求量大增。对此，农业部是表示，马祖甲澎湖都有养殖粉叶仔甲蚵仔，会尽量调度满足各人的需求。以上政府林伟霆，台南嘉义报道。